嘿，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，几年前如果你开一辆特斯拉，那感觉可不一样，代表你是走在最前面，敢于挑战传统的先行者。但现在呢，随着马斯克一次又一次地大降价，特斯拉这个牌子的感觉好像正在发生很剧烈的变化。所以今天我们就来好好聊一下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你看哦，这一张对比图就超明显的。几年前拥有一辆特斯拉，那可不只是买一辆车，它更像是一张进入未来俱乐部的门票，代表一种身份。但今天呢，当它越来越常出现在我们家楼下，出现在超市停车场，它的意义就从一个很酷的精神图腾，变成了一个非常有效率的日常工具。所以啦，这就带出了我们今天最核心的问题了。马斯克这样一直降价，他到底是真的在普及科技，想实现他那个改变世界的伟大梦想，还是说这其实是在怎么讲，背叛那些最早花大钱支持他的铁粉，甚至是亲手把自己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豪华品牌形象给毁了？好，想要搞懂这一切，我们必须先往深处挖，来拆解一下特斯拉降价背后那个最底层的逻辑到底是什么？跟你说，这真的不只是一个行销手法那么简单，它其实是一场从生产制造端就开始的革命。而这场革命的核心，就是马斯克他那个脑袋，那个所谓的开发者思维。在他眼里啊，特斯拉从来就不是一辆传统的车，它比较像什么？一台装了轮子的 iPhone， 一个可以透过网络不断更新、增加新功能的硬体平台。所以你买到的不是一个最终成品，而是一个会不断进化的数位器官。那这个开发者思维听起来很玄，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关键来了，就是生产技术上的大突破。透过这个叫一体化压铸的技术，特斯拉可以把以前要好几百个零件焊接的车身，砰一声，一次就压出来。这不只让生产线变得超简单，成本也降超多。再加上他们自己研发晶片，不用再看别人脸色，这就是特斯拉敢一直降价的底气。所以你看这张图，真的会吓一跳。就算降价这么多次，特斯拉的毛利率竟然还比很多传统豪华车品牌高出一大截。这代表什么？这就代表价格对特斯拉来说根本不只是用来卖车的工具，它更像是一种威力强大的武器，可以用来精准的打击对手，抢下整个市场。好，技术和成本我们搞懂了，那接下来我们来聊聊更有趣的，就是这场降价在社会、在文化上到底掀起了什么样的波澜？这其实是一场关于地位游戏规则的大洗牌。你想想看呢，最早买特斯拉那些人，他们买的真的只是一台车吗？不是嘛？他买的更是一种社交货币，是拿来在朋友圈证明自己很有品味、很有远见的工具。但当降价让这个符号变得满街都是的时候，它的稀有性没了，社交价值当然也就跟着下降。这就是一个很典型的中产幻灭的故事。当一个用来让你与众不同的标签变得大家都有，那它就没用了。这就跟什么样？就像 Lululemon 的瑜伽裤，或是一件始祖鸟的外套，穿上它好像就代表了一种特定的生活方式和身份。品牌本身就是一种宣言，而特斯拉就是正在从这个精英标签的队伍，慢慢地走到大众符号这边来了。那么讲了这么多，这一切对我们自己来说到底意味着什么？在这整个系统里面，我们这些车主扮演的究竟是什么样的角色？这个问题我觉得我们真的可以停下来想一想。当我们很开心地用着 FSD 自动辅助驾驶，期待下一次软体更新又多了什么新功能的时候，我们有没有意识到，其实我们的每一次开车，每一次点击荧幕，都是在帮特斯拉的演算法提供数据？所以这就是最关键的地方咯。在特斯拉打造的这个生态系里面，我们驾驶的角色其实正在悄悄地改变。
你可能不再是车辆的绝对主人，反而更像一个贝塔测试员，一个帮他收集数据，让系统越来越聪明的数据供应商。所以你看，这不只是车子降价这么简单，更深一层的是我们对一个东西意义的定义权，好像正慢慢从我们手上溜走了。好，最后这个问题就留给大家来思考了。你觉得降价之后的特斯拉，还是你心中那个酷酷的科技先锋吗？如果现在你手上有一笔预算，你会选择一个能代表身份地位的面子，还是一个讲求效率跟实用性的里子呢？欢迎在下面留言分享你的选择和你背后的想法吧。